大家在主里平安，感谢赞美主。那现在西方是星期五正月十七号，再过一阵子就进入星期六正月十八号。好，感谢赞美主。东方已经是星期六了，我们还剩下多少时间？一个星期多一点点，大概可以讲说八天了，就到下个星期六星期日。感谢赞美主，我们真的要回家了。大家要记得永远的感恩，永远走这一路，永远牵着主耶稣的手走到永恒，永远的爱神爱人。那我们今天呢大家记得昨天跟大家分享看到也可以说是主耶稣，也可以说圣灵的圣手哈，两个放在一起，当时出来的那个手皮肤的颜色是粉红色的哈，粉红色。我昨天先给大家看到那个炒菜场哈，是那整个粉红色。那当然中午快要中午的时候，就我先生跟我站在那边，在我们的中间呢就有这个炒菜场，不知道什么时候在地上。 OK， 其实我们两个都没有看到，但是突然间看到，我问他，他没有丢，我没有掉下来，当然是上帝放在那边。然后呢过了五个小时多六个小时，就看到神的手了哈，那是粉红色艳艳的颜色哈，就放在一起的话，就是十天使，也是我之前看到的意象，两个字两个数字是五五啊，非常亮的，而且非常大字的，所以我永远记得那个意象是差不多一年多前看到的啊，就是最后的时候就进入了恩典又恩典了啊。那我们已经进入了，昨天16号就进入，所以为什么我们一直看到166啊？六呢就是洗了 ，OK， 进入了最后的十天洗了啊，那就从16、17、18、19、20、21、22、23、24、25，当然我们这边25的话，那东方就进入了26号，26号。讲到这边，那今天也是看到意象，就是一直讲到恩典，只剩下时间不多了，我们真的要回家了。哦，对，还有一个就是我也先给大家，这个是从 True News 的新闻那边出来的，就是昨天就是16号，在美国很多地方哈，他们都打电话去追问那个。怎样讲 security 这样哈，问警察什么，到底什么事情发生，为什么呢？因为晚上这时候突然间看到粉红色的光，就是闪了一两下啊，闪了一两下是粉红色的，所以昨天看到上帝的圣手粉红色啊，那当中在美国那边很多人也看到这个亮光的这个光闪了两三下也是粉红色的啊。那我先给大家这个也是，其实如果你进去 True News 看的可以看到更漂亮啊，就是粉红色，很漂亮的粉红色，但是照下来就比较难了啊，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到我们昨天看到粉红色上帝的手出来粉红色的啊，两次，一个是炒菜肠粉红色的，然后晚上看到主页没有，晚上五点多看到5:16，就是16号就进入了恩典了啊，就看到这个粉红色的手啊，长到十个手指一起，然后在美国那个地方晚上的时候，他们就看到这个亮光哈，上了几下也是粉红色的，所以。其实神都有跟世人讲，现在时间已经进入了最后那边了，就要被提了，是粉红色的。大家就知道我们一直等候着粉红色，对不对？粉红色就是讲说要回家了啊，最后一个台阶了。好，大家继续努力。那我现在谢谢弟弟华侨先来的李明之莲，今天李明之莲很好，也是每一天都很好，还有Kelvin 放上去 YouTube 里面的。好，那今天就进入这个路加福音第14章7-18节，那我们就读多一点，就15节开始啊。那讲到主耶稣，其实主耶稣是去被邀请去一个法利赛人的领袖的一个家里面做客人哈，在当中呢他也是医治了病人，在当中呢他也教导人要谦卑，而且要做美善的事哈。那我就读15节开始。
同时跟主耶稣一起出席的有一个客人，听了这些话主耶稣的教导之后，就对主耶稣说，能够在上帝的国坐席的人多么有福啊。好像我们这一大群人哈，当然也有其他人，我们能够在上帝的国度里面坐席哈，跟主耶稣跟上帝一起啊宴席，那是多么有福分的啊。那十六节，于是呢主耶稣就对他说，有一个人呢大摆宴席，邀请了许多客人，要开席的时候，主人呢就派奴仆去对客人说，一切都准备好了。当然这就是讲到主耶稣跟大家讲说，新天新地那边已经准备好了， OK， 就邀请人家来挂席，来参加宴会啦， OK， 参加主耶稣的婚宴啦。可是呢他们都找了借口推迟，推迟就是reject， OK， 就是不去参加啦，因为他们很忙，每一个都讲很忙。头一个就说，我刚刚买了一块田哈，必须去看一下，锦楼是我不能够参加，我很忙啊，我有一块地啊要去做工啦。那另外一个说， OK， 我新买了五对牛啊，五对的牛，一男一女一个人，就是十字的话，我要去试一试哈啊，请饶恕我不能够参加这个宴会啊。那二十节还有一个说，我刚刚结了婚啊，所以不能够去啊。那边可以看到，如果我们也邀请了很多人，主耶稣说那边新天新地已经准备好了，也给我去看了啊，然后我回来跟大家讲了啊，也是神叫我，当然我们当中也有互相鼓励家人的来参加主耶稣的宴会啊，但是很多都说没有空啊，没有空啊，我要养家，我每一天要工作啊，不要跟我讲到37分钟啊。有没有注意到我们常常 WhatsApp 里面就是37分钟哦，我很忙啊，不要跟我讲啦，什么世界就要末了，什么背题走了2000年，还有什么背题，还不是一样的吗？人家都讲各种各样的话，但是真实的，为什么莉莉要讲偏话呢？毕竟是真实，每一天看到这么多的意象，难道莉莉能够比那个什么那怎样讲，就是 genius， 不只是 genius， 是可以成为神了，这么本领能够每一天看到这么多异象，能够根本是不可能的事，这是从上帝而来的啊，人就是人，上帝就是上帝，人是做不到的，只有上帝才能啊。那二十节还有一个说，我刚刚结了婚，这个我已经讲了啊，所以不能够去啊。那奴仆回来将这些话告诉了主人哈，那主人就非常生气，然后对奴仆说，快出去到城里的大街小巷，把那些穷苦的人哈，那些平民的，那些贫穷的人，那些有疾病的人哈，脚不能走路的，瞎眼的都把他进了来。所以我们这一期大家，当然我们很多都是因为贫穷嘛， OK， 需要主耶稣，因为有各种疾病嘛，所以不能够追个不追寻这主耶稣还有什么希望啊，对不对？ OK， 脚不强壮了也有， OK， 眼睛一看看得蒙蒙的也有什么人，这是我们这些人哈，因为我们好像主耶稣说他来到世界是要来救那些需要的人，不是来救那个那些什么怎样讲，就是完美的人或者是很有钱的人，不是哈。那接下来那奴仆就对主人说，就对上帝说，主人啊，我照你的吩咐办了，可是还有空位呀。那主人呢又说，出去到大路上， OK， 到泥巴旁边那些把人拉了过来，让我什么，让我家里做没有空虚的位置，就是在让上帝的家里没有屋子没有人住的啊，都把他叫来，那些穷人啊，那些就是需要上帝的那些人都把他拉了过来。二十四节，我告诉你们，原来邀请的那些人没有一个能够尝试到我就是上帝主耶稣的宴席，可以想象得到吗？
本来主耶稣是邀请那些牧师们、传道们、长老们哈，或者那些很威风的基督徒哈，各种的恩赐的哈，各种的已经侍奉了很多年，这些叫他来，那些人说没有空啊，怎么可能世界就要末了？怎么可能啊？怎么可能主耶稣会来？不是等了2000年吗 ？OK， 怎么可能上帝会用这个利利又不是牧师，又不是传道，又没有博士学位啊，来跟我们讲到主耶稣就要来，没有可能，除非主耶稣给我做梦啊，除非主耶稣给我做梦，给我看到异象，看到莉莉真的是被选的啊。大家，这不是很多人在讲的话吗 ？OK， 莉莉只是真话真讲啊，将真实的话讲一下。OK， 那这接下来是做门徒的代价。好，我就读灵命之粮，就是主耶稣在这里讲到，请了很多人要进入神国的宴席啊，但是一个个呢就被人一个个的推辞啦，各有各的理由，并且也很重要，不得不推辞。然而这些理由呢，跟进神的国、尝试天上的宴席、得到永世的福分比起来，又算得什么呢？对不对？大家可以想象到。永远得福，子孙永远得福，不再忧愁，没有疾病，没有痛苦，什么都是没。哎，昨天对不对？阿爸看到阿爸父写说，天天开心哦，这种生活难道在这个世界上这几十年 ，OK， 你要匆匆忙忙的 ，OK， 壮壮越多越多钱，物质越来越大，车越来越大。这些东西比不上天国的那一端哈，真的比不上的哦。所以呢，即使我们在这个世界上都有苦难，就算你房子有多大，就算你车有多大，你每天过的生活都是很辛苦的。但是到另外一端哈，虽然我们是贫穷在这个世界，虽然很苦，有很多苦难，我们到另外一端是永远享福的。OK， 而且物质又大 ，OK。其实好像我们住在这间屋子哈，差不多大了啊。但是我们去到另外一端更大，我们也不是为了屋子，我们是要为了好好爱上帝哈，好好跟着主耶稣我走到永恒，好好的爱他，好好的了解他，来尝试到神的爱跟他的细心。我们看到我们的主是不是多么的爱我们，而且他的神的细心啊，圣灵的细心，我们阿爸父主耶稣真的是你有了。三位一体的上帝，你什么都不想要了，真的有了我们的上帝，你还想要什么呢？像我这样，我每天都没有想到我要什么房子很大，要什么什么车子，没有，这是神自己准备好给我们的。但是我想到就是我们的上帝，我们能够每一天跟着上帝在一起有多开心，每一天能够看到阿爸父有多开心，每一天能够看到主耶稣有多开心，尝试到圣灵对我们的爱又有多开心，这样就够了，这样就够了。所以就是说有上帝的话，你不用烦恼。我这样没有烦恼，我没有烦恼我的子孙，真的没有。 OK， 我一路来都没有。 OK， 可以讲说因为我有上帝，因为上帝是我的保障，因为我的保险，我买给我子女的保险最好的就是在上帝的国度里面的，进入上帝的国度。 OK， 在世间的一切都是虚空的哦。好，接下来推辞的人自以为很聪明，很会判断，而且应付不知当又误觉自己的正经事，不知道有多少就是这样找出许多理由啊，找借口，将福音、天国、永生的福音都永福都推辞啦，对不对？很多人就是这样失去了这个福分哈。许多信徒也是以各种的借口，将主的招呼跟命令、将来的赏赐怎样推辞啦，我接下去。那他们呢认为时间还没有到，现在仍然还要迫切的工作，例如事业啦、工作、家庭、爱人等等，都以为需要将别的事情先办好了才来到神的来到主座前来，才能因神的邀请追求属灵的事。所以很多人说不要，莉莉不要叫我啦，
等我七十岁的时候哈，等我六十岁那时候我没有做工啦，我每天坐在家里，我那时候在追求上帝啦，现在我要做多赚钱啦，我的子女要读书啊，很多很多很多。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到，我们每一天追寻神的话，我们别的事情也是做得更好，对不对？好像现在你每一天不是觉得很喜乐很开心吗？有一个盼望就等着主耶稣来接我们回啊，然后在当中呢，我们也能够工作，也能够平安，有神的平安，工作也顺利哈，而且没一天总有三餐好吃哈，也有屋子盖我们的头，对不对？所以这些都是神给我们的福分，他一定供应我们的。所以就好像我的眼睛这样，我说神叫神啊，那怎么办？怎样讲啊？叫他医治我，他说我的恩典够你用啊，莉莉啊，你的眼睛一定会看到到背体哈。那我现在当然眼睛还能够看得到了，要不然就不能够跟大家哇塞。而且我的尤其是我女儿很担忧妈妈了哈，我的儿子也是哈，但是我都不敢跟他们讲太多。然后呢，怎样讲？我说跟我的女儿讲说。女儿啊，你不要认为妈妈的眼睛真的蒙到什么都看不到 ，OK？ 所以呢，大家我们真的很幸福。好，我接下去。那结果呢，没有一个人能够尝试到天国的宴席，那些人拒绝主耶稣的哈要求的，就没远远得不到这个福分了。到那个时候会觉悟到买的地跟牛啊都不在了，骑的妻子也上了，也不见了。所以推子，大家在现在这个时节结婚了哈，结婚有一个保障吗？有个保障吗？真的有个保障吗 ？OK， 大家都知道没有啦，现在的世界啊。还有一个你娶的妻子嫁的丈夫一个没有保障，另外一个各种疾病都来了，天灾地乱都来了 ,OK, 什么时候夫妻分开也不知道了哈。所以呢推迟的理由都成了后悔的根源哈。所以几个急需的事情都成了得福的拦阻啊，就好像要去赚钱养家 ,OK, 事业工作这些哈，就变成一个拦阻，并且到时候就是什么就两手空空了啊，两手空空的意思是不能够进入神的宴席，不能够被提上到新天新地那一端，而且在这个世界上还要受苦啊，苦难就要来了，灾难就来了。好，大家继续努力。好，那大家看图片第一那边，就是昨天看到了我画这个手 ,OK, 然后下午3:45，就是看到有一个颜色是这样，我不能够不没有那个颜色，是一个透明的黄色，又像金色这样啊，然后过来是蓝色的彩色笔这样，再过来就是我写字这个黑色的笔哈，黑色的笔变成很大了哈，那就是大概就是讲我们剩下的时间一点点，那个黄色也不是真正的黄色，就好像有一点金色这样哈，也是可以说是光明，进入光明啊，进入光明，就黑色我们现在是用这个。那天不是有讲说一条线，然后又上面一半好像是怎样讲，一个星期多一点哈，就是十几天这样。但是现在我们还是在这个黑线，一条黑线在走着，我们还是在当中，而且也红色这线最近没有看到了啊，但是就是知道着我们就要回家了。蓝色就是代表天堂。好，第二那边是这样，昨天下午看到的哈，就是写着 What is the 是什么东西呢？英语 What is the， 然后是那个空位是个亮光的，但是没有东西。之后呢，就看到这个字出来是 bered，bered 是 bered， OK， 嘿，如果我把它分开的是吧，就是红色。什么是红色呢？就是两天要回家的两天了啊，25号、26号就是大红色的两天。那我们这边是25号，也是华人的初一哈。那26号呢，东方那边也是初二了，也就是红色的了哦。
两个大日子，初一初二是很重要的，对不对啊？那这边我去找的字的意思呢，也是希伯来语有这个字啊 ，bread 有这个字，它的意思就是冰球是很冷的意思，冰球。还有一个意思是啊，讲到一些东西啊，或者是人值得称颂的哈，值得称颂。之后一直追问神，有给我聪明智慧，就是说什么是值得称颂的呢？什么是值得称颂的呢 ？OK， 当然是主耶稣的带来了，我主耶稣的日子，主字啊，这两个大主字，二十五、二十六也是华人初一、初二。OK， 我是值得称颂主的名的啊，感谢赞美主。好，接下来是看到上帝的手画了一条线下来，然后又上去哈、啊，就好像十一，又好像。V 这样哈 ，V 就是胜利了，十一就是背题了啊，还有 C 变成一个希腊文字的话，就是一个五，就是恩典了，所以我相信神都有这些意思。为什么它是一画下来，然后又不像五 V 一样，也不像181这样啊，也可以像五这样，就是全部都包括在内，就是胜利啦啊，胜利背题啦，恩典啦，进入恩典啦。然后呢，就看到背题的门 ，OK， 四方格啊。这个意象看好之后，就看到背题的门，就是讲到要胜利了，得胜了，要背题了，进入恩典啊，经过这个门了啊、哦。然后今天早上今天早上这也是早也是早上吧，就之后就看到这个字，有一排的字，但是我的眼睛只注意到一个字，就是泥啊。印尼的泥哈、哦，那泥呢是五化，然后有一个腐就是尸体哈、哦，尸体的意思，然后有一个七这样，是七的意思就是汤匙了哈、哦。那什么意思呢？我们可以进入哥林多前书第15:35，四五就是安息，3+5就是了恩典。3+5也是加，也是8啊、哦。那这里面是讲到复活之后的身体啊、哦。我们大家知道，我们上去的时候是一个朽坏的身体变成一个不朽坏的身体啊。大家可以自己进去哥林多前书15去参考主耶稣讲的话。啊，没有保罗讲的话。好，接下来是第七那边。哦，第七是昨天晚上半夜的时候啊，就看到突然间眼睛。定睛看到一个男人的也不是，就好像就在我前面看着我这样啊、哦、好像一个窗口这样看着我，那时候就没有紧张，后来今天早上看得很清楚，就是一个窗门这样看到一个男人，差不多有70岁60多70岁啊，我相信是阿巴父。为什么呢？因为之前呢有看到阿巴父，但是他的画面啊，不是这么想象。我们这些如果很近一个人的话，你可以看到他的皮肤哈、啊，可以看到他的毛孔啊，这些对不对？我就是这样啊，可以看到他的毛孔，这样看到他的一切都一清二楚在我前面，你知道吗？那当然，这样的话会是谁呢？会是谁呢？当然是阿巴父呢。当然，阿巴父要以什么形象来给大家看？他都能哈。那为什么阿巴父给我看到他的形象这样呢？是因为意思讲，女儿啊，你真的要回来啊，见阿巴父了，你真的要回来了啊。那我对昨今天呢、啊？我有问主主啊，我很久没有看到你了。在我想着主耶稣的时候，等候主耶稣，希望给我看他一面，好多天，好多怎样这样，有几个月啦，还是多久了没有看到他的脸了哈、哦。那时候呢，就是9:50，那就听到三个什么声音呢？口哨的声音，这口哨的声音很漂亮，口哨声音出来，然后停止一阵子，又口哨的声音，然后停止，又口哨的声音，上次啦，9:50就是主比例了啊，九就是剩下九天就进回家了，然后之后呢，在当中之后呢，10:02的时候又听到铃声的声音 ，OK， 不是很大声的铃声，就是你就是会听到，而且是很优秀的哈。
之后951又 block 一声，然后10:11又听到铃声在响了啊。所以呢，就是说主耶稣说，很快你就要见女儿啊，你就跟我见面了 ，OK？ 所以你现在呢，就要准备好自己，准备大家好 ，OK？ 准备好大家一起回家，然后大家继续努力。好，接下来呢是，大家可以讲到阿爸父，真的就这么近到你可以真的看得一清二楚了哈。当然他的脸。我可以讲说他的脸也会像世界上以色列人啊，当然阿巴父没有分种族的啦，没有分种族的，但是呢他以什么形象来给你看就怎么形象了哈 ,OK, 然后他出现的时候他的手是像那个 baby 的手这么滑这么粉红色的也可以啊，对不对？然后对我们的上帝是灵哈，然后他以什么形象都可以来跟我们讲话跟我们交通。好，接下来是看到伊利Orange 城啊 ，OK， 大家知道之前有开就是玻璃城，大家好那天看到城，然后上去楼上看了一粒城，就好像觉得很开心。这里城 Orange 要把它打开一下，真的打开里面是九片一样样的九片，一点都不差 ，OK， 一样样的九片啊，所以。讲到 Orange 我就想到那九片啊，那就是剩下九天了哈。那当然现在就不止了，这个意象是早上的时候看到的啊，现在差不多要过一天了哈，就剩下八天了。然后有看到两粒来柠檬，它旁边是柠檬，你想到柠檬第一是香味很香 ，OK。然后柠檬也是亮光的颜色，就黄色是亮光，就是这两天亮啦，要回家啦。然后柠檬呢，它的意思也可以讲到人的心，讲到人的爱以及光哈。对不起。接下来就是说等候的日子亮了，发光了，回家了哈。接下来第九那边是看到不是很大，就是蛮远一点，就是三个标杆，红色的圆圈，然后里面是黑色的，就是标杆嘛。但是为什么是一排三个颜色？没有一排三粒这样支上去，支支这样上去就讲到背题哈，是不是代表三个地方呢？中国、马来西亚跟加拿大哈。好，接下来第十那边是看到 C， 这个 C 呢，它的背后是青色的啊，可以讲说 C 也可以说是 come 来，然后 C 也是基督的意思，然后我给我聪明智慧，这个 C 呢不是也可以代表那两个，还有一个就是一个时钟 ，OK， 时钟呢是从五点就是18号，如果大家看旁边有没有那个时钟，今天17，现在已经进入18，说话已经18了，早就18。好，就从18号开始 ,18, 19, 20, 21, 22, 23, 24, 25, 就在12点的档位，那再多一点的档位就是26了，那他就对，在一点的档位就是26。所以呢我们只剩下一个星期多一点点而已啊。好，接下来有看到22就是新天新地啊，一个比较青色的，一个是比较亮光青一点点青色，但是给我聪明智慧也是说22号之后呢就是23 24啊，也是白色一点点带有青色，但是比较青色的就是25 26了啊。好，大家第11那边是看到主的时候，他还向我挥手一下啊，恩典啦你啊，大家神跟我们讲说恩典啦，进入恩典啦。OK， 接下来下午的时候有看到 Good Night， 我就先讲，其实这个已经到后面的，哇，突然间很亮了，现在突然间亮起来，讲到 Good Night。亮起来，为什么呢？Good night 的意思就是要回家了啊，我们要过着平安夜了啊，好不好 ？OK， 就是说，在世界的我们要进入安息啦，要休息啦。大家通常你跟人家讲 Good night， 不是说大家就轻轻平安的睡个好觉哈。当然我们不是在睡觉，我们要平平安安回到安息之地，就是神给我们的迦南地哦。好，接下来12那边是看到
哦，这是红色的字哦，是十生，然后滴滴滴滴滴滴滴，后面写着年，给我好一阵子看，所以我就记得一清二楚。十是什么时候？生就出生 ，OK， 或者是新的生命，然后年份哈、哦，这个是讲到什么呢？这我相信是说啊，在天国那边哈、哦，有这个纪律说什么时候回来，几点回来 ，OK， 都已经准备好了，这些文件都全部准备好了哈、哦。然后下面好像 video 一样，就是说啊，这个 video 慢慢的不见了，不见了，这整个画面就是新天新地那一段了啊，就是回家了。好，第十三那边是看到主的手形成一个灵这样，但是他起初看到有那个好像鸟的毛啊，鸡毛这样啊、哦，是一根鸡毛这样，但是它的会发出来好像烟花这样啊、哦，你可以想象到一根鸟的毛，然后它手放下去能够五根的这样闪出来，很漂亮的哈、哦，带有红色 ，OK， 带有红色，所以大多都是红色，所以我就用红色的笔画了哈、哦。之后呢，他的手这个不见了，就那个鸟的毛，这个鸟的毛呢，中间那边是白色的盘啊，它的周围呢是带有黑色的哈、哦，加上画的图片这样啊、哦，是跟我们讲什么呢？这个五，不是好像我画这样五这样哈，就是进入恩典，然后鸟的毛呢就是什么，就是要飞啦，要飞了哈、哦，就是跟昨天看到一双手不是十天吗？就是说这个恩典完了我们就回家了。然后第十四那边是看到主的手是这样，他中间的手指之前不是有看到黑色的戒指吗？那这个戒指之前是在下面，现在已经在很近上面，差不多三分之二上面了啊，三分之二在只剩下三分之一就出去了啊。然后下面呢有看到好像面条这样啊，还是戒指两颗哈啊。好，感谢赞美主。那如果是面条的话，就是说天路啦，就是天路回家的天路啦啊，回家。如果是戒指，就进入婚宴了啊。四路那边是一个小小的小碗 ，baby 的小碗，里面有葡萄哈、啊。然后我差不多可以算得到，剩下八九粒这样哈、啊，最多十粒而已啊。啊，之后又一样的碗啊，但是这个碗呢，它的葡萄有安排的，好像一个时钟这样，十二点下来，十一点。十点八点这样哈，这样下来，然后到这个四点的单位这样哈，就看到灰色了，灰色就代表十七号 ，OK， 刚刚好配合十七号是在四点的单位。那走上去的话，到十二是完了，十二的话是二十五号。那一点的话没有看到一点，因为讲到二十五就是二十六，东方二十六了啊，所以只剩下多少？今天十八号啊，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二三、二四、二五啊，那二五东方二六，但是东方现在是像我们这边刚刚进入十八号，讲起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 ，OK， 差不多八天了啊，就回家了，八九天没有到九天了。好，接下来是看到一串的葡萄哈、啊，一串的葡萄。这个意象不是很近很近哦，就是因为大概是一串哈，给我看到整串哈、啊，哇，很丰满的葡萄是青色的。我在到我的出品智慧，就是青色就代表 go 回啦，可以走啦，可以走啦。所以这个葡萄是不是代表我们每一个人呢？每一个人就是青色啦，青色新的开始，新的生命啦，是回家了啊。哇，很丰满的一团哈，一团这个葡萄很漂亮，最少有一百粒吧。好，接下来有看到镯子这样，圆形的镯子这样 ，OK。然后圣灵呢，看到圣灵的手就拿了一个一粒药片，好像 Panadol、Tylenol 这边叫 Tylenol 啊，一粒长形的。OK， 椭圆形的药片，它就放在九点的单位。OK， 九点的单位就好像画这样啊。
那什么意思呢？那之前有看到主耶稣的手才叫摆设，对不对？四个手指，如果没错是四个手指是摆设。那九点的单位就是19号，没有，根据这个图片，今天的图片哈是22号，22、23、24、25，就是东方就26了，就是后面的